是当下，是烫烫呼噜呼噜烫烫呼噜呼噜，这个应该人家对了对了，那都对啊，烫呼噜呼噜呼噜，那你跳一下烫烫，我们就让呼噜啊，哎哎，制作人说不行，制作人不行啊，因为他们刚刚手放开，梦散了，你我都走散了，等那个心情。你看哈，刚才在讲一条路，有没有？陈奕迅他长得不是帅的那一型的，有型了。当时他在试唱的时候，试唱的时候，制作人跟唱片公司还在考虑要不要发这个片，因为他进录音室以后唱出来声音是属于比较闷的。哦，结果就是因为这个闷闷的感觉，唱到心底，哎呦，深坎里，对，他的成功转捩点是就是在台湾演出的时候，那一场演出，他脚踩在那个一个音响舞台上面，脚滑掉，六颗，然后又折完，又是去给掉，他就变成只剩一颗。所以他因为撞到以后，整个声音音高提高两个全音，根本是男中音变男高音，男高音有高一点，转泪点。好，请看答，这是什么故事？好，正确解答是，你却用伤心烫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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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对啊，不是当下，不是当下，是烫烫呼噜呼噜，烫烫呼噜呼噜，这个应该人家对了对了，那都对啊。那你跳一下烫烫，我们就让呼噜啊！哎哎，制作人说不行，制作不行啊！因为他们刚刚手放开也是写错字啊，手放稳啊，所以不行啊。第一组呢，烫烫是对的，烫是对的，对的。那你们可以摸一个，来了摸一个。哎呦，萌姐萌姐，好可惜呀！这个要全满很难，对啊，一定会多少会扣分。哎哎，重复没有，重复好难哦。啊，这首歌叫淘汰啊。